错了，第二次又来了，是1万。我当时我就站起来，我就在后面晃。我说不会吧？怎么样？我奉献1万，就开始心里面有点。我说神啊，如果你要我奉献1万的话，你给我一个记号。那陈牧师让那个院长叫我。当时我人站在后面，全部的人都坐着，就我站在，他就一直看我站在台上，我就一直看着他。那我看着他，我很紧张，我心里就想，千万不要叫我。我就是看着他，千万不要叫我。他就看着我，不知道什么事情，他就一直盯着我看，我就一直看着他。但我很紧张，我心里面一直说，千万不要叫我，千万不要叫我。就他真没叫我，就我后来感谢主，坐下来。坐下来以后，最后都结束了，他起来了，大家就要结束了，他就站在那里，他就说，现在。我要郑重请我们爱修会的岳母孙阳光牧师来祝福。我两脚一软，我想说，你找我祝福干嘛？你是长辈嘛，你这是伟大的给微小的祝福，年长给年幼的祝福。那你什么时候叫过我祝福了？我哪天不叫？我那天叫我腿都软了，走出来，上了台我就跟大家说，我看在后面听到一个声音，知道陈牧师叫我1万美金奉献，为东欧宣教奉献1万美金。那一天我出来的时候，我打电话给我太太，给师母。我打给师母的时候，我说我今天干了一件事，然后什么事啊？我说奉献，他说多少？我说你猜，他说5000啊，我说多一点，他说1万，我说对啊。他不讲话，我就挂电话。就我就回去，那时候还住在那个康斗。那天我回家以后，我的感动是什么？我的感动非常兴奋。怎么样的兴奋？我给了东欧宣教，我奉献了1万美金出去，不晓得神要给我多少，很高兴，很高兴。那个11月1号是我的生日，就我就把那1万美金支票，那天是10月底10月29还几号？我奉献那1万块。11月1号我生日，礼拜3我记得，我就把那个支票先开好，1万块拿到爱修园，早上一大早就拿去，我就给陈牧师我说，虽然我们这钱还没筹到，我们要筹。我说虽然我们还没有筹到这1万，但是我们先把这个钱1万块先交出去，就好像约旦河水我们先踏出去，这信心我们先踏出去，交出去。那天是礼拜3，我永远不能忘记这个日子。那天我生日，我把这1万块交给他的时候，他当时跟爱修园，爱在不在？在嘛？就那时候，他就给我戴上了一个项链，拿1万块换一个铁的那个十字架，后来想想有点不太对劲，对不对？后来回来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在楼上，礼拜4晚上，就是有人就来这里祷告，他在门口，因为他跟他的朋友是我以前给他祷告，那风湿关节他经历圣灵，然后受洗，就是在东岸，美国东岸，结果他就介绍他来，他把女儿带来祷告。最后他不认识我，但是他听这个朋友跟他讲了很多我的事情，所以他也就我跟他的这个朋友有这些联络email。结果他就那天来的时候，他就跟我握手。那天跟我握手，他说牧师，你是说我是说牧师。他说 Happy Birthday， 我那个生日我听说，我你怎么知道？我第一次见面了，一握手的时候就摸到一张熟悉的东西，那张东西叫什么？支票。结果他就我说，哎呀，怎么好意思，不敢当，怎么好意思，赶快放进去。结果结束了以后，结束之后我要走的时候要关门楼上，当时我看了，我就拿钥匙，我就摸到那张东西，我拿出来一看，打开，当时腿一软，我就蹲下去了，就当时那个那个袁琪 Catherine 有没有？来我们教会高高的那个，他就说，哎呀，赶快把牧师扶起来，恩高太强了，恩高太强。我说不是恩高，我说你看一下，我看多少钱？1万，1万美金，就在我的手里面是1万美金。我当时以为我看错了，我以为是100块，100.00，我以为是100块。生日哎 ，Happy Birthday， 谁给你1万？请问？那个 title 他是没有名字的，因为他不知道我的名字。第一次见面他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他也不知道我们教会名字，就是空白。当时就这么一握手，1万。我昨天才把那1万块交到爱修园，今天晚上，隔天的晚上1万块就进了。那个对我的信心，啪一下就提前。所以这2件事情，在我开始的时候，我们教会开始，对我是有一个极大的提升。所以从此以后，我们就进到了这样的丰盛。所以到现在走到现在，我在各地的服侍，神不断的提升。我讲的东西，
真实，因为真实发生在我们身上。所以到了今天，我们又觉得，哎呀，教会好像缺乏，好像不够，因为金融海啸，不管什么原因。但是你看，就在安修园那天，我就去见了那个人。那天我已经跟你们讲过这个见证，要请别人吃饭，结果人家没来，结果反而他们请我吃饭，这个请了我吃饭，我也没想到，居然就奉献了1万块，那解决我们很大的问题，一些的事。就神总是在我们需要的时候出手，所以我说我们的心要保守，我们的心藏在主里。我们认定他，我们的帮助从神而来。我们的帮助，真正的帮助从神而来。今天就算你想想，我去拜托人家、求人家、请人家，拜托，教会经济不行的，请你奉献，你觉得人家会理我吗？不一定。人家理我，哎呀，好了，给个面子，弄个100块、200块、500块、1000块。我不是说少，我不是这意思，我只说有没有办法经历到从神来那样的一个惊喜，没有办法从神来那样的一个信心的激励，那样的一个提升。所以我们知道凡事都从神而来，所以我们要保守我们的心，藏在主的爱里面，常常知道主爱我们，他不会不理我们，所以把这样的信心建立在他的身上。因此他后来讲，最后我用这个结束，他说你要将起初落